陈硕，看来你已经确认纵火嫌疑人就是赵锦了。不可能，这个情况绝对不可能。你太掉以轻心了，你知道吗？冯啊，你真是个糊涂蛋子。你想想。 在咱们公司向他发出邀请之前，他已经跟田局长闹翻了。而那个时候，柯凡也并不知道我们董事会后来的决定，更不知道将会被邀请到我公司来任职。要不是我们主动邀请他加盟的话，他现在还不知道在哪个公司跟人家当门卫呢。那你能说他当门卫也是为了卧底？风声鹤唳，草木皆兵了你。可。 朱总，这个柯凡也太能装孙子了。是，他不像你总那么精致、阴柔，就会玩弄心术。哼，就算他想卧底，也没地儿让他卧呀。那你说他卧哪儿啊？你让我太悲剧了。冯啊，你这人最大的缺点就是缺少自信。 你总是担心别人抢了你的风头，而又没有能力与之争夺，你不悲剧谁悲剧啊？啊，好了，我们不谈你来言他吧。我认为柯凡与其所在单位与他老婆的矛盾是真实可信的，并非为了卧底而演戏给我们看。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哼，就算公安想玩无间道，派个卧底进来，他也不能派柯凡呀。 难道他们不知道之前我跟柯凡接触过，知道他是个公安，并且是名警员吗？啊，他要是派柯凡进来，那岂不是此地无银不打自招，他荒唐可笑吗？你说呢，沙峰？照你那分析，当然是不无道理，天衣无缝。就是嘛。但公司上哪招个人不成啊？干嘛非要招个前警察后无赖呀？ 就算他当初办那个案子，给咱们当了挡箭牌，现在也辞职了，你也不至于非让他在公司任职，你不怕引狼入室啊？你很反感他？是的。我一想起他身穿警服，说话办事对付生气凌人的样子，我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被压迫感，一种极度的不安全感。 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哼哼，一只惊弓的小鸟，可爱又可怜。好，听听我的想法，或许你就会回去踏踏实实的睡个安稳觉了。那你快说。你所说的不安全感，的确存在，那是必然的，不可否认的。我们的职业特征，注定。 要以生命为代价，因此，寻找一顶可靠的保护伞，那是我们梦寐以求的。你说是吧？是的，我们太需要一把保护伞了。但这种保护伞，在一次次的打黑行动当中，几乎不复存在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意外地发现了柯凡。你是说？ 利用柯凡的警察身份当我们的保护伞，开什么国际玩笑？柯凡的现在已经不是公安了，或者说，是马上要被公安开除的一块废料了。瘦死的骆驼还比马大呢，就是他不干公安了，他曾经也是一名出色的警员，在公安内部也有特殊的功绩和地位啊。柯凡加盟咱们公司之后。 以他在警界的知名度，足以让其他的公安人员对咱们另眼相看。换句话说，柯凡对咱们不是明保，而是暗保。明保、暗保，你可真有创意。公安队伍里，利用职务之便。 做生意捞好处，网开一面的人和事，也多见诸于媒体和网络。
我仔细观察过柯凡，他是属于那种立场不太坚定的分子，如果驯化得好，完全可以为我所用。就怕是只白眼狼。你给我闭嘴，总是在我没说完话就插嘴。狗难道就真改不了吃屎吗？你以为我高兴聘你废物啊？啊，我斯特朱丹还没那么傻，给他的高薪我会达到成百上千倍的回报。他不像你只是只宠物狗，他是一只经过训练的纯种警犬，他在我身边能帮我闻出警方所渗透进来的任何气味和味道，而警方也会因为有这只熟知他们内部的警犬为我守门而心有余悸，望而却步，不敢轻易向我们出手。只要被中国警方盯上就跑不了。哼，我相信方孔的案子瞒不了多久就会被人翻过来。哎呀，你就是只只会狂吠而不知道如何扑咬的菜狗。只要再给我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们的工程计划就可以顺利完成，拿到纯度达到99%的样品，绝密配方，还有数据。到那个时候，我就可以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享受荣华富贵了。别说是中国公安，就是国际刑警他也无从知晓。原来如此，真是如梦初醒啊。我对你简直是心悦诚服。只要我们把握住这一个月的时间差就是胜利，否则将会前功尽弃，全盘皆输。我保证为朱总之命侍从，只是将来不管你在哪里，能否让我鞍前马后？宵夜吧。好。对不起，今天皮肤过敏。快点，开始吧。通知刑警大队了吗？刘队长已经在路上了。吴支队，哎，叫赵警进来。好。来。哟，程壮在啊。坐。啊。你在家里为女儿点过蚊香？毯子因蚊香点着也会引起火灾的。好，没有，我女儿气管过敏，不能点蚊香。你在小饭店里打麻将，中途回来过没有？绝对没有，我的三个朋友可以为我作证。你是到胡同口碰见了张婶，她告诉你你家着火了，对吧？对呀。张婶，张兰芳，处长，您不信，你可以问问他。你和朋友打麻将，用的是你自家的麻将？没错。家里着火的时候，是你刚刚打完麻将，还没有回到家里的时候。一点没错。你想冲进去把女儿救出来，但是火势太大，对吧？没法进去，我们家那屋里全是火呀，楼道被浓烟都给封住了。你的这张七条，他怎么回到家的？他会自己跑回家吗？他会自己跳进火堆吗？再问
从小饭店里带回来的麻将牌呢？爸爸不是人的。我全说。几年前，我老婆得了癌症，去年走了。她临终前给我女儿毛毛买了各种各样的保险，金额都很大。这半年，我交了一个女朋友，是快递小慧。过了几个月，都有结婚的想法。我在五环外买了套房，可是小慧有个要求，她说身边不想带个累赘。她说这个累赘就是我女儿毛毛。我也跟她商量过，我说能不能带毛毛跟你结婚？他很坚决不同意，无论如何也不行。他还劝我，他说毛毛是个残废，哪个女人愿意带个傻丫头给他当后妈？人家是个黄花大闺女。他的意思就是，有他就没毛毛，有毛毛就没他。他那以后，我就想把毛毛处理掉。可是我也试着想把他送人，人家不要。毛毛是个弱智，长大以后。是不是？
也是个问题，我真的没办法，我真的没办法。我想早点下手，一了百了，一切双雕，还能骗取巨额的保险金呢，我不信。作案的经过，那天晚上我打完麻将，带着我的麻将回了家里，我就看床上睡着了猫。我感到这次是下手的好机会，放火的计划我等早就筹划好了，每个细节我都想好了。你都想到过什么细节？毛毛的卧室里边铺的是老地板革，很多年都没换过，我想在上面撒上汽油，不会漏到水泥地板上，就是公安来查他也查不出来。但是我们在卧室电视机破玻璃碎片上已经提取到汽油助燃剂的成分，这个气条是我的，我要放火的时候因为特别紧张，我就随便把麻将放在桌子上，我手太抖，麻将牌掉地下了几张，我把它捡起来，在慌乱中还是漏掉了这个七条。后来呢？后来我就把我早准备好的大瓶汽油浇到了毛毛的床上和地上，然后我就点了火。麻将，我这关上了门就溜了出去，我在马路上转转转着天亮，我就看有好多人往我们家跑，说什么救火什么的，我又听到消防车过来，装作自己什么事儿都没有往家走，后来碰到便利店的张婶儿，毛毛毛毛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，
哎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们走吧。我这个副总经理，难道就领导这串钥匙吗？那你想领导多少啊？指挥千军万马吗？我倒想来着，你也没有啊。 不过呢，私人保镖兼司机就很好，挂个副总经理的招牌，反倒惹来了不少麻烦。哎，你坐。色猪蛋，我跟你商量商量，只要你给我的价码不少我一分，咱能不能把副总经理这个头衔占了得了？ 为什么呀？你看，省得冯元品这小子老跟在我后面，像个私家侦探似的，偷拍他人隐私。哼，他的这种做法，我不得不怀疑是你的授意，是你在背后唆使。你说啊，让我跟冯元品这等劣质骂在一起玩，我掉不掉价啊？哎呀，不可能吧！ 你看吧，这就是冯元平那个傻帽，让别人送来猫屎咖啡时，在杯子底下贴着的。你说我是干什么的呀？色猪蛋，我跟你说啊，别人是一仆不能二主，我呢是一主不能二仆。 今天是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你看着办。哎呀，可凡，你看你这话你是怎么说的？您另请高明吧，啊！哎，不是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冯思拍我的录像，你还观赏了，你还委屈。 我这一肚子气还没地儿出呢。啊，那个，柯凡，公司呢的确是有这样一些规定，对重要人物初次进入公司高层，都要有一段时间的考察期和试用期的，你也别往心里去。冯呢的确是有一些让人不可容忍的表现，你别跟他计较，大人不计小人过嘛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我不是什么大人物。 我就是一小人，说白了，来你这儿干，我就是冲着钱来的。这个冯哥们儿老跟我这儿叫板，跟我争风吃醋，我可不吃这套。我告诉你，我肯定要收拾他。哎呀，你看你这是哪跟哪儿啊你？行行行，你别给他打马虎眼，我可不是三岁的小孩啊。哦，说我是公安派来的卧底，说我是白眼狼，说我是……好了好了。 你别说了，没错，这些都是冯说过的。但我可不是谁说什么我都听什么的。冯只不过是一个高级马仔，你才是我身边人啊！哎，你的高级马仔怎么又在偷窥？ 好身手，柯凡，我身边真是非你莫属啊！哎呀，其实吧，我也真没想让你干这个副总经理，只是想留你在我身边，当个私人保镖兼司机。平时呢也没有什么具体事情要干，开开车，喝喝茶而已嘛。哎，这不是很好吗？ 可是你不知道，柯凡，公司有这样的规定，薪金和待遇必须要跟职务挂钩的。要是没有副总经理这个职务，怎么可以拿这么高的年薪呢？
哦，原来是这样，你早说呀，那让我挂个董事长也没问题。行了，司徒侄子，我也不能白拿你这么多钱，你说是吧？以后要是有啥事儿，让我干就是了。你是怎么知道冯在背后说你的？有这个必要吗？有，我希望我身边的人都是诚实的人。哎呀，哎呀！一只惊弓的小鸟，哎呀，可爱又可怜。你不会慢点啊？我都停下了，还要怎么慢？我是让你开慢点儿，我是欣赏你的狂野，但起码有一个度吧。我说过，我是开车的，不是赶车的。想坐马车，请找马。拜拜。哎，你刚才说什么马儿？姓冯了呀。马字加俩点儿，不是马儿是什么呀？哎呀，柯凡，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啊，不要再跟他计较了。他就是那样的人，心眼小。你呢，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好不好？你看你刚才急刹的时候，你把我给摔的，你一句心疼的话你都没有，我没有责怪你吧？对不对啊？谁让你不系安全带了？好了好了，咱们说正经的啊。你不是希望我做一个诚实的人吗？对，我不把车停下，怎么能把车钥匙拔出来？哎呀，柯凡，我是希望你告诉我，你是怎么知道我跟冯元平谈话内容的？没让你停车，可没让你交钥匙吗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一种迷你窃听发射装置，我把它装在车钥匙的挂件上。他马儿到哪儿，我都能通过我的手机知道他的一举一动，甚至他上茅房撒了几分钟尿，我都一清二楚。你说他马儿二不二啊？他不是在我的咖啡杯底下放窃听器吗？这就叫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。跟我玩这些李根儿了，我玩死他！死到朱丹，我告诉你，他死定了。
好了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啊。他玩不过你，你们呢就各干各的活。你呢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好不好？好。只要这小子别再招惹我，我保证让他多活半年。四子丹，别人爱谁谁，我只认你。你说怎么着吧，我听你的。那以后这个东西就不能乱放了啊，知道吗？吃下去呢？需不需要我再把它拉出来？哎呦，我真服你！哎，开车吧，开车吧，开车吧！哎呦，哎，等等。谁都不知道你下一步将会干什么。你会知道的，我现在正等着你提问。好，那天跟你打架的是你太太的领导吗？他叫程凯林，火灾调查专家。哦，中国也有火灾调查专家呀。程凯林这人挺神的，他是我岳父的关门弟子，国内好多起重大火灾都是由他出面侦破，现在牛得不行了。那你们搞刑警的就干不过火灾调查？隔行如隔山，咱玩不了那个。别看都是搞侦查，大路朝天各走一边。我老婆就是搞火查的，从结婚就开始吵，从现场吵到家里，烦死了。火灾调查有那么难吗？哎呀，那是啊。都说水火无情，水火无情。一把大火过后，什么人证啊、物证啊，都化成了灰烬，查个屁！如果再遇上人为纵火，那就更难查，不好玩。是这样。本来就是这样。啊，对对对，本来就是这样。我陈凯林。凯林啊。哦，部长。两件事。第一，总队长让我问你一下，老父亲的身体最近怎么样？总队首长要去看我一下。谢谢首长关心。父亲最近恢复的不错，已经出院回家了。谢谢。哦，那太好了。那这样，过几天我们到干休所去看望他。第二呢？老陈啊，还是叫他过来一趟。总队长让你过来一趟，有任务。什么任务？哎呀，少啰嗦，让你过来，赶紧过来。好。总队长，总队师以上干部体检，凯林同志的身体状况最差。报告，请进。总队长，部长，来来来，请坐。陈处长，根据相关报告反映的情况，
我和政委商量了一下，从今天起暂停你火察处处长的职务。为什么停职？我怎么了？你别光点头，部长，我怎么了？你们根据什么报告听我指挥？ 这是根据武警总院的报告做的决定，啊，这次我们师以上干部的体检，你的多项指标都不理想，一直处在亚健康的状态，医生认为。 处长，是不是有什么新的任务？是的。有什么任务，请处长明示。请周部长到办公室来一下。任务下达完毕。哼，这算什么任务？哎，卡林，吃药没有？我没病。 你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是你让我务必打电话提醒你吃药，这是你大清早说的。你现在又说自己没有病，你是不是哪根筋搭错了？我糊涂了，糊涂了，没事儿，真的没事儿。哎，我吃药，吃药就是了。 叔，程叔叫你，什么事儿？他没说，不过脸色不太好，而且说话跟吃错药似的。背后说处长坏话啊你？没有，我是觉得处长的脸色真的不好，而且最近忙得脚丫子朝天的，一点休息的时间都没有。明白了。喂，啊，柳芳嫂子，什么？ 吃错药？啊，我这就去见他。你放心吧，啊，我会劝他的。程处最近身体不太好，柳芳嫂子很不放心，我们在他身边应该多关心他。走吧。 进来，朱安，你坐。处长。 你这是干嘛？
代处长，请你把下周的任务接下。总队长跟陈东升部长刚跟我谈完话，已经暂停我火察处处长的职务。开什么玩笑？怎么可能？组织上安排我到北戴河休养半个月，处理的任务移交给你。这张纸上是几个未结的火灾案的进展情况和侦查要点。你真的要走啊？难以置信。为什么？嘿，不花钱去疗养，多美的事儿！组织上给你安排去疗养不是一次两次了，每次都被你用各种理由推脱掉，把名额让给别人。这回我看是总队长下了决心，暂停你处长的职务，逼你就范吧。扣车！告诉你，吉儿要是不给钱，破了你的相，信吗？你还想置人于死地啊？随父皇起驾回朝，就通包于火海之中。我还给你安排总统套呢，可惜咱这儿没这条件。你真是不可理喻！你就认那几个臭钱是吧？